大雪山合欢山胡寿山下雪了，银白雪国美如画。寒流包围加上水汽充足，大雪山合欢山胡寿山1月12日再度降下瑞雪，海拔约2600公尺的台中胡寿山，从11号晚上11点多开始飘雪，到12号清晨积雪已达5公分厚，天池和露营区全被染成银白世界，宛如童话场景。合欢山直到12号上午9点多还看得到雪花雪崩飘舞，累积雪量后达10到15公分，雪多到公务段还得出动铲雪车。台中和平区的大雪山森林游乐区12号也降下今年第一场雪，降雪时间虽然只有短短约1个小时，但大雪山林道45到49公里处，其天池仍有约2公分厚的积雪。主要是在49那个前后，48以下的话，它就是一部分的结霜结冰。如果湿度够、温度再降的话，才有机会。动新闻台中报道。